今天晚上，七个社区太极拳的传承人和习练者将会一一展示各自的拳法套路，让大家伙从中领略各流派的太极拳法。在太极传承发展大会这一平台之上，代表性传承人和睦相处，切磋交流，各展华彩，共襄太极拳高质量发展之路。首先展示的是陈氏太极拳。陈氏太极拳始创于明末清初的著名拳师陈王庭，其风格特点是架势舒展大方，步伐轻灵稳健，身法中正自然，以缠丝劲儿为核心，动作以腰为轴节节贯穿，运动如行云流水连绵不断，发劲时松活弹抖，完整一气。经过十几代人的传承创新和发展，在全国乃至全世界传播开来，并衍生出众多流派。带来展示的是杨氏太极拳。杨氏太极拳是由河北省邯郸市永年人杨禄禅及其后人在陈氏太极拳的基础上发展创编的。杨禄禅师从陈氏太极拳第六代传人陈长兴，其拳法特点是拳路舒展大方，动作和顺，刚柔内涵，轻灵沉稳，速度缓慢均匀。锻炼步骤由松入柔，肌柔成刚，刚柔相济，表现出气魄大、形象美的风格。接下来即将为我们带来展示的是武氏太极拳。武氏太极拳是由河北省邯郸市永年人吴宇江及其后人在陈氏太极拳的基础上发展创编的。吴宇江师从陈氏太极拳第七代传人陈清平，其拳法特点是身法谨严，姿势紧凑，动作舒缓，步伐严格，分清虚实，胸腹进退旋转保持中正，用动作的虚实转换和内气前转来支配外形，左右手各管半个身体，出手不过足尖。
接下来即将展示的是何氏太极拳。何氏太极拳兴起于温县赵堡镇，清代晚期由何兆元在其师陈清平所传太极拳基础上创编而成。此系拳法涉荣理学和中医精要，以太极哲理和内经术指导拳艺，形成了清灵圆活、中正安舒、阴阳平衡、内外兼修等练拳要诀。拳坛因其一文而武，以武显文，称此系拳路为太极拳代理架，现通称何氏太极拳。首先展示的是吴氏太极拳，吴氏太极拳奠基人是北京大兴满族人全佑，全佑得杨露禅、杨班侯父子所传，其子吴建全、王茂斋等在全佑所传基础上，经过苦练精研，博采众长，形成了具有鲜明特点的运动套路。其特点有端庄平稳、气度开阔、中正安舒、心平气和、单腿负重、穿字步行、立圆为主、紧凑舒身、静慢无滞、圆活灵巧，纯以意形、融、点、打、拿、发、摔、卸于一体，含而不露。接下来展示的是李氏太极拳，李氏太极拳创编人为天津市武清区城关镇人李瑞东，他师从好友杨氏太极拳第二代传人王兰亭，在杨氏太极拳的基础上发展而来，其特点是体松舒展、刚柔相济、连贯灵活、体用兼备。
接下来带来展示的是王齐和太极拳。王齐和太极拳的创编者是河北省邢台市仁泽区王齐和。王齐和师从杨氏太极拳第三代传人杨成甫和武氏太极拳第三代传人郝维珍，在杨氏太极拳、武氏太极拳的基础上发展而来。其特点是下盘结构严谨，步伐灵活，转换自如，上身舒展大方，庄重柔和，整体拳架圆满紧凑。